首先，我要欢迎前理事长带领我们成年会的干部哈，来到总统府。过去这几个月，我们非常努力把疫情控制下来。现在我们开始也有机会可以在总统府跟一些团体见面交流。那我们指挥中心的同仁都非常全力以赴哈，陈忠部长是牙医师，那么新任的国策顾问詹勋正医师。跟陈部长一样，都是做过全联会的理事长。另外，防疫五月天的疾管署周志浩署长，这件事情我昨天才知道，也是牙医师。那牙医师，我们的全联会一直都是政府的好伙伴，尤其是在疫情期间，各位牙医师朋友都承担了染疫的高风险，在第一线守护民众的口腔健康啊。真是非常感谢各位牙医界的朋友对国家的贡献。那这几年来，全联会在口腔卫生事务上面提供了许多的建议，包括卫福部设立口腔健康师。那关于这件事情，我相信陈部长已经筹划很久了，我们也期待透过口腔健康师的成立，可以培育更多跨域的高阶人才，继续扩展创新智慧医疗，让台湾的口腔商务产业在国际上更有竞争力。那借这个机会，我也要感谢我们全联会跟政府一起努力做长照服务。这几年不论是道宅医疗、牙医医疗，或者当长辈换假牙，服务的品质提高，对象也更广。那么在疫情之下，除了道宅医疗更加的重要，在民众的口腔照顾上，我们同样要继续努力，也期待全联会在新任陈理事长带领之下，继续跟政府密切的合作，提供最大的助力。谢谢大家。